嗨，大家好，我是 Kevin。今天啊聊一个在日本装空调是吧，碰到了一些小的插曲吧，然后呢，最后这个事儿了结了，所以呢，因为前两天聊视频的时候聊了个头啊，所以呢，咱们今天因为这个事儿到今天截止吧，这个因为平日嘛，对吧？所以呢，整理就处理完了，所以呢，咱们今天就把这事儿聊一聊。如果在日本生活的朋友是吧，如果你碰到类似的这种状况吧，这个也可以参考一下，看看如何去处理，是吧？首先说啊，这里边没有什么如何褒贬啊，或者是这个人种啊，包括什么，比如说国籍呀、等等等等，跟这都没什么关系，是吧？所以呢，咱今天说一下啊。OK 啊，先说整个事儿吧。首先说啊，我是因为这个店名我在上期视频里边说过，所以呢，其实我也不太想这个在网上说这种名字是吧？咱们就是这种就是装空调的综合装空调的公司是吧？你比如说，一般你在日本买空调啊，你可以在网上买，也可以找电器店去买。我呢选了这种在日本它是专门承接空调的工作的这么一个服务性平台，对吧？也就是说，就是相当于它卖家电分支里边，它只卖空调。你比如说，有的专门卖冰箱，有的专门卖厨具，这种在日本非常常见。当然了，也有大型的综合电器店，像国内的，你比如说苏宁啊，什么国美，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啊，就这种。我这次没选这种，以前的空调都是在山田电器、雅马达电器买的。这次不是，为啥呢？首先啊，这个因为所有的日本的这种装空调的公司啊，就是包括卖的公司，卖跟装都是完全两回事儿，是吧？他卖他只管卖，装呢他把这个活包给别人，他可能还扒一层皮。你要说我就想找这种既能买又能帮你装的，你放心，也便宜不到哪儿去。为啥？他大量的买进，他才能便宜。他不去养着这些人，养着这些装空调的人，为啥？这装空调的人。他夏天装空调，他冬天干啥去？可能装不了那么多空调，你知道吧？每个公司为了节省成本，他不会专门养这么一些人，对。所以呢，他每年就是这种专门卖电器的店也好，专门做空调的店也好，就是他一般会大量的采购空调，因为他有这个采购量大嘛，所以拿的价钱不错，是吧？所以说我这次选了一个装空调的店，是吧？比较大。就是小的我不太建议，所以咱们一会儿还说，如果你有的时候万一去图便宜，可能会碰到很多坑，对吧？咱们再往后说。所以说呢，这次卖给我空调的人和帮我装空调的人是两家公司，完全没有关系。而且这次来帮我装空调这个现场的人，他又被人扒了一层皮来这儿装空调。日本装空调多少钱啊？首先说啊，我付的费用，装空调15000日币。然后呢，因为我还想让他把这个外墙的这个叫什么塑料配管啊，这个就是看起来好看，因为一颗当了一个线多顺呢，把这个管钉得好看，钉在墙上，就加了一个管儿。这个管儿呢折了一个弯儿。所以呢，这一根管大概是8000，折这一个弯呢3000多块钱吧，反正再加上空调钱，里外里这个空调是11万。咱们在这儿说啊，我只是一个非常小的，在日本叫6铁的空调，国内买空调论匹数算吧，可能好像是个2匹吧，还是多少？这个我还真不知道，因为日本是110伏电压，你知道吗？跟国内算的可能还不一样。日语就是6铁的，那是大金的这个空调，是吧？基本上就没我，因为我家这个空调啊是这样，那说这顺便聊一句电器啊。我家的空调有自动清洗的，你比如客厅这个空调是自动清洗的。其实呢，自动清洗的这个功能吧，其实有一点鸡肋，就是每年的时候，我家会定期的，每年开始的时候都会，每年这个夏天需要用空调之前吧，都会找专门的清洗的这个人来家里清洗空调，洗一台1万多日币吧，反正一般洗个3、4台，反正5、6万，也就是这意思。因为确实有味儿，无论你怎么带自动机器人啊，因为它里边的那个湿气呀，有的时候烘不干，知道吧？所以说这个就是看自己个人了，因为我家比较在意这种味道，是吧？所以叫清洗来。所以呢，买的大金的就是它的一
E 系列，那这个就是比较入门级的产品，也没什么复杂的，所以安装呢也很简单。你比如说我这个有的空调它带加湿和这个除湿的，它有个3颗配管，可能那个装的贵一点。我原来住在集合式住宅的时候吧，用的那种空调，后来说实话用了将近10年吧，那功能几乎没怎么用过，因为屋里配加湿器也好等等，因为我现在屋里整个的这个空气系统是完全配上了，所以就没在空调上再去花这个钱，是吧？这里边的买是哪一类的吧？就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咱不在这儿多说，是吧？那天具体的事儿是怎么回事呢？就是我在装空调，因为我家这个房子在刚才使的时候都设计好了，空调大概其有多大，是吧？然后呢，这个买什么型号我都提前已经帮我设计房子的积水房屋了，所以呢，都是按照非常合适的尺寸，一定不会有东西跟东西接触的这个事儿，是吧？但是呢，好巧不巧，今年大金的这个空调的室内机比往年的室内机要多了2厘米，它的长要多了2厘米。但是呢，已经把这个洞提前开好了，因为外沿的话是水泥的那个墙嘛，所以提前都开好了。所以呢，这个装空调的这个人呢，也没找我确认，所以呢，他用了他一个装着非常舒服的方式把这个空调装上了。最后造成什么结果？就是我的这个窗帘正好搭在了这个空调上，也就是说本来是不搭上的，中间留了这么1-2厘米，是吧？这个留了一点点，就是不搭上。但是呢，这装完了之后，这个帘就被顶到边上去了，也就是说这个窗帘不是垂直的，它是往边上偏一点，是吧？然后呢，后来刚开始第一次去交涉的时候，就说你把这空调给我旁边挪一下。然后呢，他说这个挪不了，他说你这个眼儿都打好了，对吧？然后呢，因为日本的这个家电做的都挺细致的，包括空调都有施工图。我拿了施工图，然后我稍微看了一下，我觉得你这个东西能挪，是吧？然后呢，我就让他去挪。他说这个东西这个挪不了，我就是按照施工图纸上去施工的，是吧？最后的结果是交涉不行，然后呢，我就开始给大金的施工公司、大金的这个服务中心打电话。我说你这个他说他不能挪的原因是你如果挪这个2厘米，那你的这个配管可能会往边上挪那么一点，也就不是垂直的出去，会大概增加这么个10度，就是这个会打一个10度的弯，是吧？本来是直的。打一个这么点的小弯儿，他说这个可能会引起各种各样的事儿。然后呢，其实说实话，我比较讨厌技术者，用这种所谓蒙傻子的借口，你知道吧？然后呢，我就给大金打个电话，大金当时给的答案是，只要你这个管儿不是折弯，就是如果是比如说呈90度直角这种折弯的情况下，是吧？这个基本上没有漏水的这个风险。他说你这个弯这一点点可能会漏水，就因为这个事儿吧，就是说。大金说，但是最后的结果呢是希望业者去判断。那我说你就挪，然后呢他说挪不了，然后最后就僵在这儿了。然后呢，就把这个营业就最后我说那你就别装了，我说那我就把营业叫来了，是吧？我说第一，首先这个挡着帘这个事儿我不接受不了。如果说你提前跟我确认过了，我说 OK， 你给我装，这个没有问题。第一，你没找我确认，是吧？然后我说现在你装不了，你如果当时告诉我了的话，我要不换人，要不换空调，但是你不给我这个选项，是吧？有人说估计有杠精会说啊，你这个在吹毛求疵等等等等。这个事儿是这样，在商业上所有的事情是需要承诺的，也就是说契约精神。因为我是买家，我并不是说多么的无理的要求要让你把这个空调装在我家天顶上或者如何，对吧？但是最少在日本，这种服务是最基本的品质，我只能说这是你要说要求过高了，我只能说可能你生活的那个地区的服务水平不一样，但是最少在日本，这真的是基本操作，是吧？叫什么？就是真是最基本的基本。最后因为这件事吧，反正最后空调全部拆下来了。然后呢，这个事儿当时就没让这个当天的那个操作人员装，为什么？首先说，这种叫什么精密仪器啊，它带着气儿给你装上的情况下，你比如说螺栓没拧紧，是吧？或者是这个漏佛了，这就是我就特意不给你拧紧。你作为咱们这种普通人，其实根本就不可能知道。我说你别装了，然后你把空调拆走。然后呢，因为这件事情，还发生了很多口角。但是在这期间啊，如果碰到的朋友，我跟各位说，第一，保持冷静，是吧？我家好巧不巧，那天我家孩子在家跟我发生口角的时候呢，正好他录音了，对吧？然后呢，
因为我经常碰到这种事儿吧，所以我知道吵是没有用的。但是呢，因为那小伙比较年轻气盛，是吧？这个，就是说了，就是很多吧，就比如说我从来没觉得客人是上帝，这个我想怎么装就怎么装，是吧？这等等等等的吧，都有录音。然后呢，另外一个，哎，我家在大门的时候还有一些这个摄像头，就是门禁的摄像头嘛，对吧？指着鼻子跟我说，他说营业来了也没用，营业不会装空调，这事儿就得听我的，对吧？所以呢，就是各种证据你保留权。当然了，首先说啊，这件事儿它本身不构成任何犯罪，咱们这视频有可能一聊多了，聊闲班聊多了。然后呢，所以这件事儿我没装。然后后来的结果是，因为我是星期四装的空调，我说这个事儿啊，我说你下周给我调整一个装空调的人，如果能装你就装，装不了你就别装了。所以呢，因为这件事儿本身，实话说，这个卖空调的这家理亏。然后呢，最后调整的结果是星期二又找了一个别的业者给我来装，装的挺满意的。其实呢，简单点说，就是把它固定在墙上的那个铁片绞2厘米，把铁片往旁边挪一点，是吧？配管啊什么的基本上都是垂直，就是水平的直接穿出去了，根本就没折弯。哎，只是说，那个人大热天了，那人嫌麻烦，不想再返工，对吧？但是你没找我确认，因为当时拿尺子一量，一点事儿都没有，是吧？这个有兴趣的朋友，我可以照个照片啊，就是完全装完空调之后，窗帘跟这个空调离2厘米，这还能再离2厘米，也就是说，你折上我这个窗帘，完全是你自己想去找一个施工方便的地方。咱们说后续啊。但是有一点，那这最后这个事儿怎么来的？首先说，没经我的允许，在我的这个墙上就是打了5个这个螺丝钻孔的眼儿。我说这个东西你得给我复原了，对吧？我说第一，你没经过我的同意打，是吧？也就是说，我说那换句话说，你要如果他说这个是我施工时的，我说你再施工，如果你没经过我的同意，你随便把我一个这样，你也要赔偿，对吧？有可能他不构成侵告罪，在日本有弃损。就是它这个叫什么？就是叫器物损坏这么一个罪。啥叫器损？举个简单的例子啊，你比如说你喝酒喝醉了，是吧？你拿个酒瓶啪把人家玻璃砸了，这种情况下在日本叫器物损坏罪。你就像前2天去损坏靖国神社这种事情叫弃损。这种事情的话，就不是民事赔偿了，民事赔偿它直接就也就是说你故意的一个行为去损坏别人的东西，这个东西在日本叫侵告罪，也就是说。被害者，比如说我这个靖国神社，我不去起诉他，检察官会主动起诉他，知道吧？然后呈交这个地方检察院。但是呢，因为是在安装空调过程当中，哎，产生的这可以说是称为叫什么操作不当引发的这个器物损坏，它呢就只是一般的损坏赔偿，它不涉及到刑法，只涉及到民事。所以这种情况下呢，而且没涉及到人身的情况下，你报警，警察也是不会受理的。唯一你在日本能获得赔偿的方式就是走诉讼。诉讼当中又分很多类，简易诉讼啊，然后还有这个就是一般诉讼啊，等等等等，是吧？但是我这次没走到，为啥呢？我跟他说了，然后呢，我说你这个首先，我把照片拿下来了，网上有修补的有修补石膏板洞的。然后呢，我给人发了一个，我说你修补这个多少钱？网上有很多，你随便找个服务就行。当时拿来的这个叫什么报价单吧，大概是28000多日币，你知道吧？然后呢，最后我对应这件事儿，从打电话还有当天跟这个业者的整个的这个口角吧，一共对应了大概8个多小时。我从下午4点一直4点吧，一直对应到晚上10点多钟，然后转天还去打了个电话，等等等吧，反正大概其加一块对应了8个多小时。然后呢，你拿你的月收除以当月的工作日，然后除以当天的工作，就是除以当天工作日，这不是一天吗？一天工作8小时，就得到了你的这个一天的小时实给，然后我乘以你对应这件事儿。这在日本的情况下，它有一个名词儿叫梅瓦库料。也就是迷惑料吧，写成汉字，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搜一下啊。这个东西是可以认赔偿的。首先说啊，日本的法律对于任何企业是没有惩罚性赔偿，所以说你不要幻想看看美国的一些什么案例是吧？你比如说去麦当劳喝咖啡烫着了，啪赔好几百万美元，这种东西在日本是没有的。所以说为什么日本企业出了事儿他会道歉？但是呢，他对于你比如说这个过劳死他不在乎。赔50万结束了，因为日本的法律它是属于像什么
像德国一样，它属于大陆驾法，它是没有这种案例啊等等案例法，也就是说法律上写着什么样就赔什么样，所以呢，他知道作恶的上限，也就是企业知道作恶的上限，也就是这件事儿也是有人说啊，那你这个梅花扩料这100小时是怎么算？你在网上可以搜到梅花扩料大概有一个大概齐的。这个范围度你知道吧？所以呢，你只要照这个范围度，然后呢有说辞就可以。我很简单，我就是拿我自己的随便，我拿我自己收入，然后乘以8小时，然后我就给他发薪了，是吧？然后呢，我直接就跟卖我空调这家说，空调装完了，咱们说另外一件事儿，你这个洞要给我修，是吧？另外一个，这是我对应这件事儿花的时间，然后呢，我都告诉他了，你看这个哪天来的，什么时候你们什么时候走的，我去拿这个报价单，然后给你联系这件事儿，一共花这么多时间，我说这件事儿我现在要找你赔偿，是吧？简单点说3点，第一点把这个孔洞给我修了，第二浪费我的时间，你要按照实给补给我。第三呢，赔礼道歉，哎，说句实话，第3点赔礼道歉很快，转天就过来了，是吧？这都不叫事儿。所以呢，最后交涉的结果吧，就是说，这个事儿赔，对吧？但是呢，因为他第2次来的时候，完全拿了一台新空调。所以呢，他的意思就是啊，我第2次来我们又拿了一台新空调，是吧？所以呢，你原来说的这个价钱呢，啊，稍微便宜一点，是吧？其实就是抹了个0，就是你可以这么理解。我就不在这儿说这个价钱了，因为说实话，没什么必要，是吧？这个只是想看看，日本企业对于这种事怎么对应。另外一个，如果他不，就换句话说，这个。刚开始把我的这个球踢到了安装空调的这家公司，是吧？他说我们不赔，我们不会付你这个钱的，我们一点错没有。最后我问卖空调这家，我说这事儿你知道不知道？如果你也认定这个结果的话，因为我只跟卖空调的有签的合同，你施工的空调人家不赔有道理的，我跟他没合同，你知道吧？所以呢，最后卖空调这家人，这个公司就有可能我认倒霉，是吧？这我赔。这个公司有多大？大概这个公司好像，因为它在网上有名字啊，就是我搜完了，结果是这公司有几千人，营业额估计因为非上市嘛，也不公开，没公开，我也懒得找，估计能有个几亿的营业额吧，也不小。所以呢，这就是咱们说到另外一个坑，是吧？如果你贪便宜在网上买这个空调，是吧？这个或许会很便宜，但是呢，你可能要自己去找安装的。你自己找完安装的时候呢，就是完全跟卖空调的也没关系了。那你跟装空调的人，一般的情况下是不会签这种安装合同的。就是你在网上去找个便宜，他就过来给你装，装之前他是不会签安装合同的。但是我找这种专门卖空调的呢，他是有个安装合同的。这个安装合同上写着他应该怎么安，是吧？而且在他的网站上也公布了。这个装空调要怎么安？第一，你比如说确认尺寸；第二，只跟客人确认。哎，这个东西是你公示在网上的，也就是说，你公示在网上的内容，在日本你真正一旦形成买卖的时候，它完全是相当于你契约合同内容的一部分。所以呢，无论你打到哪儿，这个是有理的。所以有的时候并不是说所以说我有时候在很多视频当中聊啊，我说在日本为什么做生意，它价格绝对不是决定性因素，因为我买的这空调其实，这么说也不便宜，就是跟。我买的这个空调的价钱，整个加上工时费用的价钱，可能会比日本的这种叫什么量贩店、大型电器店还要贵这么1-2万。知道吧？但是呢，有几点好处，就是第一，哎，这个安装空调的地儿离家里近，是吧？这个调整比较容易，什么时候装都方便。第二呢，哎，也可以单独加保险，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一看呢，哎，就选了一个这个，就是肯定还有更便宜的。但是呢，我还是那句话，在日本买很多的时候，有时候价钱不是决定性因素，你要看它的售后服务，也就是说出了问题能不能帮你兜底，对吧？所以说在这一点上来说吧，哎，我感觉。还是买东西的时候还是要去看一下，所以说为什么，比如说我建议买房子也是买这些大手出的房子，是吧？买一些有名的建筑商盖的，你比如说积水，这个基本上就是所有的事情都可以，没有什么不可以的，对吧？包括比如说买车也好，为什么找一些哪怕是二手车，找一些大型的店或者是正规的dealer店吧，再去这个 4S 店去买，其实还是有一些售后成本的。当然了，如果你完全不追求售后成本的情况下，也 OK， 是吧？OK， 今天啊，咱们就借我前一阵装空调碰到了一点小麻烦，最后呢算是圆满解决，跟各位分享一下，给各位一个参考。肯定不知道有没有杠精说我在这儿这个吹毛求疵，回来又说哈，这你要在国内你敢吗？我只能说不好意思，我在这儿已经生活了快20年了，是吧？这个国内变成什么样我是不知道，最少在这儿生活，我觉得还能算是正常人生活，是吧？所以说呢，哎，也还 OK。OK， 今天视频就跟各位聊到这儿。如果你觉得我视频有意思，对你有帮助，请帮点赞或分享的话，欢迎点开我们的会员频道，对我的频道多多支持。拜拜。